抱歉，在拍第二部影片，忽然发现好像有人在觉得很困难，不知道怎么拆。其实很简单，使用一字形的起子，从这里直接撬开它，之后呢，由后往前，可以看到吗？这个小风扇就下来了，它的型号。好，以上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毕竟这台过保了啦，大家可以在用比较便宜、轻松、快速的方式做迅速的维修。